我现在告诉你们什么叫做一张嘴毁了整张脸。看我眼睛还不错吧，鼻子也还好，脸型也可以，就是这张嘴毁了整张脸。我来告诉你们什么叫做一张嘴毁所有。看看啊，这小眉毛小眼睛是不是都不错，这小鼻子是不是也挺挺的，是吧，挺好看，这脸型是不是也不错，对不对？来，下面到嘴，看见没有，一张嘴毁所有，整张脸的和谐感都被破坏。我现在告诉你们什么叫做一张嘴毁了整张脸。看我眼睛还不错吧，鼻子也还好，脸型也可以，就是这张嘴毁了整张脸。我现在告诉你们什么叫做一张嘴毁了整张脸。看我眼睛还不错吧，鼻子也还好，脸型也可以，就是这张嘴毁了整张脸。让你们看看什么叫真的一嘴毁所有。眼睛还可以吧，鼻子也还可以吧。慢慢喜欢你，慢慢的亲你，慢慢聊自己，慢慢和你走在一起，慢慢我想配合你，慢慢把我给你。我现在告诉你们什么叫做一张嘴毁了整张脸。看我眼睛还不错吧，鼻子也还好，脸型也可以，就是这张嘴毁了整张脸。我现在告诉你们什么叫做一张嘴毁了整张脸。看我眼睛还不错吧，鼻子也还好，脸型也可以，就是这张嘴毁了整张脸。我现在告诉你们什么叫做一张嘴毁了整张脸。看我眼睛还不错吧，鼻子也还好，脸型也可以，就是这张嘴毁了整张脸。我也来一下怎么说，一张脸毁整脸啊！看看看，眼睛不错吧，不灵不灵，闪闪的，对吧？又大又闪。然后看鼻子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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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不错吧？然后脸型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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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脸型 ，OK。你看嘴巴一露出来，就觉得怎么都觉得奇怪。